现在摆在我们面前的就是乐高今年3月刚刚发布的一款长度达到105厘米的霸王龙化石。除了镇宅级的展摆体积，这款霸王龙呢也是拥有全身多处可动。那伴随这款套装一起发布的，还有一套可以说是专为大型机甲类套装设计的关节套件，并且这很可能还是一款非常少见的高性价比的镇宅级套装。所以本期视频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具体表现。先看包装，彩盒仍然是标准18+套装的一贯风格，成品背光采用了比较有神秘感的淡淡的绿光。除了底部左侧的套装信息，右下角还可以看到《侏罗纪公园》电影的 logo。彩盒背面的信息也比较简单，那重点呢就是这个长105厘米的尺寸标识了。打开彩盒，3145片零件一共被分成了25个大步骤分包，找件没有压力。印刷件展示名牌并没有单独装袋，而是直接像这样放在了盒子里面。拼搭手册仍然是装在牛皮纸袋子里，一共有3本。开篇做了6页的彩图，对霸王龙、侏罗纪公园电影、积木的设计，还有最终成品的搬运方式呢，做了一些介绍。总部数一共是有743部，部均4.2片零件。值得注意的是，这款霸王龙采用了模块化设计，再加上分了3本手册，所以也是可以支持3个人同时拼搭的哦。在零件方面，49656晶动石零件在这款套装中出现了迄今为止唯一的橙色水晶的版本。常用在恐龙题材套装中的3005琥珀蚊子零件呢，在这款套装中也是再次出现。另外8×16尺寸的展示名牌在这款套装中使用了印刷件，以及还有一枚4×4尺寸的霸王龙骨架化石印刷件。接下来这里我们来重点看一下，手册中呢也是提到了一套全新的，应该是专为大型机甲开发的加大号关节套件，一共包括69787到69790的共4枚零件。具体的69788和69790是连接关节两边的连接件，可以看到每边呢各有2个十字轴孔作为和关节两边的连接点位，或者说连接模块。进一步的，这2个零件是通过中间的69789连接销进行连接。当然，我们需要在中间的旋转轴心位置这里呢插入一根十字轴。可以看到，像这样拼好的关节半成品可以支持2个维度的活动，分别也就是69788配69789，实现关节两边的角度变化，以及69789配69790，实现关节两边的一个相对旋转的运动。同时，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到，在目前这个状态下，整个关节的这2个维度的活动呢，都是没有任何阻尼的状态。那么这个时候呢，就需要用到安装在2侧的这2枚69787点击齿轮了。安装好以后，点击齿轮上的弹性凸点可以为整个关节活动提供非常大的阻尼。如果是角度变化的活动状态，这2枚点击齿轮就是同向转动。而如果是相对旋转，那么这2枚点击齿轮呢就是反向转动。那么这套零件呢就是这样的原理。不过另外还值得注意的是，69788和69790这2个零件的连接模块呢采用了凹凸的设计，也就是可以支持把最终拼好的整个像这样的关节模块呢进行无限的循环。所以大家也看出来了，这套零件确实是大型机甲类套装非常好用的一套底层零件。那下面呢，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这款霸王龙化石的内部设计。在背部的脊柱里面，可以看到设计师在这里藏了一个小青蛙的彩蛋，并且前面还有一个方向盘。虽然我们在外观上看到的这款套装基本上都是这种杏色或者深杏色的零件，但是在内部结构里面可以看到乐高呢也是尽可能的做了一些零件分色，所以找件呢也是比较舒适的。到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款霸王龙呢也是采用了比较清晰的大模块设计。那这里我们先看一下头骨，可以看到设计师在2侧下颌这里使用了50923配合67965球形关节连接件的组合，也是一个自带阻尼的设计方案。头骨顶部向下倾斜的鼻骨，设计师呢只是在上面使用了铰链零件，也就是单点固定，所以是一个可以活动，同时也并不算牢固的搭建方案。而之前提到的加大号关节套件，在这款套装中是用作颈部关节的搭建，也就是连接头部和身体。测试下来可以看到，确实是非常牢固的，甚至感觉哪怕头部再重一些，应该也不会有什么问题。再看身体和整个大腿的连接，也就是髋关节这里，设计师同样是使用了球头和球窝零件的组合。不过这套零件的使用呢，并不是为了实现大腿的可动效果，而是为了支持大腿的静态陈列的角度的目的。
同时两侧大腿模块本身呢，包括膝关节、踝关节也全部都是固定的设计。然后是几个尾骨模块，相互之间呢都是通过铰链板零件进行连接，同时也通过不同数量球头零件的加入来增加阻尼。所以到最后的成品阶段呢，整个尾部也是可以活动的。那其他的可动包括头部可以上下活动，也可以旋转，然后嘴巴可以开合，还有手部的2个关节、2个指关节，以及还有脚趾的几个关节呢，都是可以活动的。不过所有的这些可动，更多的应该只是为了丰富陈列展摆姿态的设计用途。因为如果真的要拿来把玩的话，那尤其是背部的这些砖块零件，确实还是比较容易脱落的。这款套装也配了一个展示名牌，还有赛特勒和格兰特2位博士的人在。那这个展架呢，手册中也是提供了2种不同的安装方法。好啦，那通过上面的评测，我们可以看到这款套装其实就积木本身的设计来说，其实并没有太多出彩的地方。在不考虑 IP 的情况下，可能这套全新的加大关节套件给玩家带来的惊喜呢还会更多一些。毕竟是一个非常有想象空间的底层零件，但毕竟是一套总长度超过1米的，在体积规模方面绝对可以说是达到了镇宅级的套装，而且还有 IP 授权。官方售价呢是2099，只比同样是3月发布的42206和42207贵了100。那如果半年内能够达到1000出头的到手价，大概也就是 PPP 3毛左右的话，那这个价格呢就已经差不多是一些国产积木的价格了。而且和差不多同价位的这2辆 F1 相比，这个展摆体积的差别，大家也可以自己感受一下哦。好啦，那么本期评测也就到这里了，咱们下期见，拜拜。